前方即将进入的便是独库公路，这是一条连接天山南北的神奇天路，也是每一位来新疆摩旅的梦想骑行之路。它宛如一条巨龙盘卧在崇山峻岭之间，沿途风景如画，美不胜收。你能领略到草原的辽阔，森林的幽深，湖泊的宁静。骑行在独库公路上，每一次的过弯都是对大自然的深情拥抱，每一次的沙滩都是对美景的永恒定格。无论是与亲朋好友相伴，还是独自追寻内心的宁静，独库公路都将为你带来独一无二的旅行体验。